今天的话，今天我们来简单演示一下 Prusa 这个软件的简单的机型配置和几个简单的功能，教会大家怎么来使用。安装的过程我就不演示了，因为这个都是固定安装包，根据对应的提示进行安装就行了。大家打开之后，应该就会出现这么一个配置向导。在这个配置向导呢，我们可以选择，这里我们可以直接选择其他供应商，选择自定义打印机，然后呢，可以输入一个打印机的名称，比如说我的123D 吧，123D，然后下一步，这里选择马林2，因为我们用的是2.1的这个版本的嘛，这里我们选择马林2，然后呢，热窗形状。下一步热窗形状，我们是矩形的，比如说，按我们的要求的话，我们的板是220×220的，这儿你可以设置为200×200的。当然，如果说你测试后能够实现220×220，那么也是可以的。这儿比如说我设置的是200×200的，基本上这个也足够了。然后再往下。喷嘴直径我们是0.4的，耗材是1.75的，这个都不用改。然后下一步挤出温度，挤出温度的话，我们一般用的是200度，我们耗材的话一般是200度。然后这里有一个热床温度，如果你有热床的话，这里设置一个热床温度；如果没有的话，我们设置0就可以。热床温度的话，一般在30到60度吧，在这个区间，然后我们用40度就可以了，保证它有个温度就可以。这里的话，这个是耗材，这个你可以来设置一些 PLA 的一些相关的设置，当然也可以不用设置。然后这里呢，这个就不需要再做其他的了。我们点击，我们下一步看一下，没有其他的东西。这个专家几个模式的话，我们可以，等会儿可以再调整哈。比如说这个英寸这个不要选，然后点击完成。这时候我们看就生成了一个打印的范围，一个空间。这是第一个内容。其次的话是一些参数、一些数据的修改，就是当然这个我也是刚接触啊，但是有几个参数我觉得改了之后可能会好一些的。一个是打印层高，打印层高这个它默认的是0.3毫米，这个可以改为0.2啊。如果说你想打得快一点的话，也可以用0.3。最近我也一直就在用这个0.3的，我觉得还可以，还能接受。第二个是这个轮廓，轮廓可以这么理解，就是它因为这个所有的模型它是空心的，里边有填充嘛，对吧？它是空心的，它的壁厚它是这儿指的是2圈还是3圈？如果不明白的话，点击对应的功能，它就会因为官网有对应的介绍。然后的话，借助平台的这个翻译，它会自动将它进行一个翻译，可以做一个了解。当然，在这儿我们可以设置为2。然后第二个的话是下方有一个避免跨界轮廓边界，这个可以勾选上，然后你看它也有一个介绍，就是尽量减少周界的交叉。点开的话有详细的介绍啊，在这儿我就不做过多讲解了。然后这里这个红色的。在这一块儿，我们可以选上这个。我之前专门做过测试，这个2个对比特别明显。就是它的外部轮廓的话，我们可以这么理解，比如说它正常的话是先打印内部1圈，然后呢再打印外部的1圈。这样的话就会造成什么？它起出之后，耗材它是热的，它起出在这儿，它的宽度正常是0.4，可能会多一点。然后就把外边就会挤出来一些，外壁就没有那么光滑。那么如果说我们选择优先打印外壁的话，那么这样它就会首先在外部对齐，然后再来打印内部的。这样的话
就是保证外边是齐平的，内部可能会有一些，但是内部在模型里边，这个对于我们就没有影响，所以说在这儿一定要把它勾选上。然后的话，再有的话，比如说，当然还有很多功能啊，这里很多，大家如果说感兴趣，可以自己在 B 站或者说一些其他网站上进行一些了解。填充密度的话，一般在15%到20%应该够了，根据自己喜欢。然后0%是完全空心儿，然后100%是实心。然后填充图案的话，我们可以选择网格，然后再有我们看往下，这里实心填充阀区域，这儿我建议大家设置为20啊，当然也可以自己试一下，当然也可以自己再尝试设置更小的参数，这样的话就会节省很多的耗材。环绕这个圈数的话，这儿可以增加几圈，比如说我设置的是3，然后这个距离可以小一点，距离设置的是2毫米的。当然这个速度也可以不用改，我在这儿用的是50的速度。再然后的话，其他这里基本上没有需要修改的。我们看一下耗材的话，温度刚才我们设置过了，然后其他的就没有要修改的了。然后在这个构建板，在这儿添加模型，就是第3块，我简单讲解一些其他常用的一些功能。比如说我们添加一个模型吧，添加这么一个模型，然后如果说它要打印的话，这边有一些常用的功能，比如说这个移动它的位置，然后这个是缩放，改变它的大小，当然在这儿也可以进行数据的调整。再有像移动方向、旋转方向这儿有一个比较好用的，就是按面放平。这个之前我在公众号讲，在前几年的时候讲过，用那个叫什么 Flash Print 闪珠的切片软件的时候，它就有这个按面放平的功能，特别好用，当时还推荐给大家。然后大家可以试一下这个功能，是比较好用的。然后这个分割、切割和那个 Flash Print 这个软件中的是一样的，对模型进行分割、切割。当然还有一些其他的，我就不做详细介绍。这个是添加支撑。然后上方的话是刚才演示了有一个导入模型，对吧？导入模型。然后这个是删除，全部删除。这一块这个整理。这个可能，如果说大家要多个模型块打印的时候，可以用到这个，点一下，它会自动给你做一个位置的放置。然后这里有一些复制，当然复制的话也可以自己用 Ctrl+C 加 Ctrl+V 这样的快捷方式来进行复制。当然还有一些其他的哈，比如说这儿上面就不做过多介绍了。这里还有一个，这里它翻译是支持啊，正常这儿应该叫支撑。什么是支撑呢？就是有些模型的话，它需要我们在放这个模型的时候，尽量把它放置为可以不需要添加支撑的。什么是支撑呢？又回到刚才的问题了，就是比如说这个模型它导入进来，它是这样来放的。那么中心这一块的位置，它就是完全悬空的。比如说我们现在切片，我们也能看到，它的蓝色范围是完全悬空的，对吧？这里的话，就是因为这个打印机它是把耗材融化之后，然后一层层堆积起来的。那么完全悬空的，它是软的，对吧？融化了，它到这儿它就掉下来了，就不成形，没有形状。那么要解决这个问题呢，就需要有一个支撑把它给顶着撑着。在这儿的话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比如说这儿可以分别都看一下。仅从打印面，就是说从这个面上生成的
给它做一个支撑。那么打印完成之后，这块绿色的这一块就可以去掉。那么还有比如说从任何地方，看到没？这个更多了。但是我们发现哈，其实像这样一个模型，我们完全可以不用加支撑，就是比如说像刚才我们立起来这样来放，它没有任何一个地方是悬空的，只有其中的这些孔，这个比较少。如果说你在打印模型的时候，只有这些小孔或者说简单的一个突出，可以不用加支撑，距离比较小，可以直接跨过去。当然，这个自己打印多了就好了，打印多了就有一些经验了。然后填充的话，刚才讲过了，0%是空心，100%是实心，可以在这儿做调整。然后比如说我们选中模型，在这儿还有一些其他的，比如说这是简单模式下的、高级模式下的、专家模式下的，它的这个数据是不同的。然后的话就是切片，切完了之后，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些数据，对吧？打印的时长，总时长，比如说是1个小时15分钟，然后每一个部分，空心的部分有多少，打印多长时间，实心的多长时间，填充多长时间，这里都有具体的。完成之后呢，我们点击导出，比如说我们保存在桌面，或者说保存在一个其他地方。在这儿要注意，如果说你用的是LCD 2004或者说 LCD 12864这2块屏幕，包括迷你12864应该也是一样的，用的是这几块屏幕的话，记得你的文件名称在这儿保存的时候不要有中文，尽量是数字、拼音或者说英文，因为它虽然说，比如说12864，虽然说它的屏幕是已经能够显示中文了，但是它读取这些信息还是读取不到中文，所以说在这儿我们设置成其他的，比如说我们设置一个数据123，或者说设置为滑块，然后点击保存，保存了之后它有直接打开文件夹这个功能，就找到对应的文件，将这个文件拷贝到我们的 SD 卡中，就可以进行打印了。以上就是 Prosa 切片软件的简单使用。